观众朋友你好，我是郭国正，欢迎收看今日新历6月23公视台台一报新闻。咱先来关心花莲县政府早起宣布撤销进前已经发予北方公司起市价场的许可，不过北方嘛讲要提出诉愿。昨台南市关庙一间庄仔厝火烧，公孙仔4个纵身回困，苗栗万里井嘛有一站车祸意外引起火烧菜市。蔡英文总统去出席军方发布将官官阶升级的典礼，伊也要求国军要保持警觉，确保国土的安全。观众朋友，咱先来关心食品业的大公司北方集团，本地有要去花莲投资饲鸡场，结果煞引起在庄的民众打出来抗议，北方嘛即时发动点。但早起，花莲县市政委县长阁出面表示讲，正式撤销进前已经发予北方公司遐个所有的许可甲执照。北方这边嘛声明讲，对花莲县府提出严重的抗议。为了避免社会持续的分裂及对于公共利益造成，政府将依法撤销普丰公司所取得的任何的许可或者是证照，与民众一起守护花莲这个家园。花莲县政府批评北方公司讲6月初5因发表重大的消息，保证若还要含在庄的民众悄悄好势，建设饲鸡场的计划都未阁叮当。不过经过这段时间，北方公司拢无继续和民众沟通，照看是无诚意要完成共识，嘛严重影响到花莲地产业的发展。所以县府决定要撤销进前所发予北方遐个许可甲执照。不过北方公司嘛声明讲，所有的执照拢是经过合法的过程去申请到的，因会甲县府提出诉愿，阁有要求赔偿。接下来，咱来关心两件不幸的消息。昨透暝2点外，台南市关庙4位家者一间庄仔厝火烧，公孙仔3地人，其中有4个是未赴逃生，纵身回困。照看可能是因困伫咧房内，互火焰砸到焚去。厝内阁无到消防的主体警报器，才会来引起这件不幸。细林的厝主的大汉后生靠倒伫咧涂骹，搁爱边仔人甲伊吵，互看到是真毋甘。23半暝2点外，关庙一间庄仔厝冲出高烟，关庙消防队出动消防车甲人力去现场灌救，火势3点外控制。不过细林的厝主祖孙仔3代，搁有细汉后生甲2个孙仔，拢总4个人未赴逃生，伫咧火场内底过身。到搜索到的时候，已经是发现明显的死亡。根据了解，迄当阵厝内拢总有6个人，包含细林的厝主翁仔某、厝主因某的阿姊，搁有厝主的细汉后生甲2个孙仔。厝主因某甲因阿姊因为困伫咧客厅，火灾发生的所在离正门较近，会浮走出来。其他4个人是伫房间内底困，怀疑是互烟呛一个昏起，失去意识，加上无装自警器，才会造成悲剧。3点以后听到小可敢若砰砰无多大声。迄个囡仔够乖的啦。哦，你听你话，你较真实。无啦，我一定做啊！你话我就做你烧烤，我唔知讲你火烧啦。我起来甲看，火就你倒啊啦。昨暝就是我听到爆炸的声音，我就紧爆炸的声音。我就是听到足大声，我就紧撞出来啊。然后撞出来的时候，已经火已经倒起来。厝主的大囝表示，这间病房大约有70年的历史，最近拄安冷气，无确定敢是因为电线伤过旧来造成火灾。若是这对伫火场内底过身的兄妹仔，分别是读附近国小的5年甲3年。校方讲，这2个囡仔平常时伫学校是真乖，想袂到竟然拄到劫难，是真唔甘。校方会启动围组，向各班进行心理辅导。妹妹的表现都很好，包括成绩、平常表现都很好。即使老师交代的事情，她每一项都可以做得很好。台南市长黄伟哲早起嘛去会场关心，只是相关的局处爱专利斗相共因的后事，启动社会救助。若是规站火灾的原因，还在调查当中。记者综合报道。昨伫咧苗栗万里遮嘛有一站车祸意外，竟然引起火烧菜市。就是2只轿车和货车互相相压，货车煞冲入去市场内底乌托摆店。结果因为市场内经过拢是插帮，厝顶阁是砍考察片，所以就安尼互货车弄一个烧过境，连续30多担受灾殃。加在意外是发生伫咧下班时间，拢总无人去伤着。
大火抢上天，现场的高烟甲火势真美。2日暗时10点半，苗栗万里镇的山脚市区发生一站白色轿车甲小货车相撞的车祸，想袂到小货车是直接撞入去山脚市场的一间机车行，引发的火一下就烧起机台店面，大火是无法度收煞。可能这个车子相撞撞到那个机车行里面去了，然后引起火花，造成现在一直在燃烧中。当地消防局接到通报，遂出动14台消防车甲35个人去灌救，火势大约是伫11点半得到控制。到现场的时候，这个三角市场已经全面燃烧了，那我们主要布了8线水线防护我们旁边的民宅跟后方的民宅。因为市场的单位大部分拢是柴做的，也是铁厝，所以火真歹拍花，拢总造成35个单位要把皮店面烧了了。好在在店家人员无住伫咧遮，烧好了后2个驾驶嘛顺利走出来，所以无人员的伤亡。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政治的新消息，今日早起，蔡英文总统去出席军方发布将官官阶升级的典礼。这回有5个小将升中将，15个上校升小将。蔡总统伫咧现场嘛特别提起讲，团练正咧团都还未休咧。中国的战斗机却再三飞来咱领空的外围四边，伫咧扰乱。万国军一定都要时时保持警戒，确保国家的安全。国军进入授阶典礼，23早起举行，有5个人进入中将，15个人进入少将。总统蔡英文感谢国军伫咧防疫期间做的贡献，嘛提醒大家疫情还未过去。中国解放军对台海4个位海峡甲空域的骚扰一直不断，一定要随时保持警戒。国防部长严德发嘛强调讲，国军嘛要保持卖起事、卖惊烧钱的原则，做上好的准备。疫情还没有过去，解放军对我们台湾周边的海空领域的骚扰也依然持续不断，我们一定要时刻保持警惕，密切关注，确保我们的国家安全。唯有实力才能够让敌人不敢轻举妄动，也唯有实力才能够维护国家的安全跟区域的和平稳定。最近中国军机真接有动作，这个月已经伫咧台湾附近的空域出现被解。那美方的军机这2天嘛拢有派军机伫咧巴士海峡附近咧巡航，空防的压力增加。空军作战指挥部副指挥官邱光华，这届嘛正做这个部的副主官，提升位阶到中将了后，头一个进任者。这届未少空军进任，嘛表示对空防的重视。发誓，我一定会尽全力能够帮他解决各种额外的压力。相关的这个动态以及空中安全的保护，国军都有十足的把握，请各位放心。另外，国防部法律司司长沈世伟，也是9年来国军军法系统头一个成功进入中将的人。在这届搬石男的事件当中，伊嘛是国防部调查小组的成员之一。咱若总统府是卫生外围主任陈敏华，因为特勤偷白粉的案件，红记大过一届，不过也是有进任少将，嘛正做媒体的焦点。不过伊并无接受访问，是赶紧离开。记者综合报道。总统府发表新提名监察委员的名单，嘛来引起时代力量这党咧批评讲，废掉监察院和考试院这个工课，咱就要赶紧来做咯。昨蔡总统嘛伫 Facebook 表示讲，即便因为提名所引起的议论，一切责任伊会担当。若监察院要留还是要废，当然在调在野，意见打合袂好，咱就斗阵来解决。院长被提名人陈菊女士。总统府2日公布27个第6届监察委员提名名单，经总统府秘书长陈菊向提名做监察院长兼第1届国家人权委员会主委。不过监察院的人事引起真侪争议，时代力量党团嘛表示会严格来审查提名人选，嘛阁提出废除考监2议，应该赶紧立即去修法。朝野党团既然对废除考监2院有共识的话，在下一个会期应该要把这个具体提出一个修宪案。国民党团是指出，27个监委提名人当中，有24个是民进党的特色背景，嘛质疑连杨哪修宪提案废考监，说过哪甲监委名单的提名填红满。总统都宣誓了，要5权变3权废考监，一定要这样提嘛，一定要提好提嘛。真正有欠命做吼。
针对最近这寡代志，蔡英文总统伫22暗时发人面册回应讲，伊是总统圣诞提名责任是绝对爱做的，会继续检讨甲改进。若是监察伊今时要留，蔡总统指出，欢迎朝野政党甲家己的意见提起立法院修宪委员会来讨论。若是朝野有共识，就做伙来解决。毋过也是强调讲，伫咧修宪进程，监察权也是爱有效的运作。记者综合报道。咱再来讲高雄市长补选即局国民党的人选，阁有人加喊出一个和韩国瑜真有往来市议员李美珍，总是紧接提名啥人今日就会定夺。民进党所推荐的候选人陈其迈，早起是去关心10号高速公路要通6股这条案，用政策来争取选民的支持。24号就是高雄市长补选登记的最后一天。原本22号暗时传出，国民党主席江启臣想要邀请医界大佬陈兆龙参选，想袂到23号透早又搁传出，较我韩国瑜的市议员李眉珍可能予党中央征召。但是今日服务处助理对李眉珍可能代表国民党出战的代志，敢若无啥清楚。不清楚对啊，这个我不清楚。国民党的高雄市长补选人选征求已经到最后决定的阶段，可能是伫23号中昼就有结果。陈其迈透早伫6股接受媒体采访的时阵，嘛呼吁国民党爱较紧决定人选。民主的政党应该是在党内应该有一些民主的一些程序嘛，所以希望说他们能够尽速决定他们的一个人选啊。那人选是谁？那到底有什么考量？这个是都他们政党内部的一些事务。陈其迈23号到6股来关心国道10号延长到新委大桥的案件，希望后续会当较紧来完成山区完整的交通，抛出政策牛肉来揪选票。看到民进党的拜票行程已经对市区揪到山区，国民党可能爱加紧脚步对付调。记者陈焕武、柯正俊、陈显坤高雄报道。来讲，进前有3个捌做过国会助理的人士去互中国吸收做间谍。当国公民国会监督联盟这个团体就指出讲，立法院内底就是有这款无列名册、无领薪水，干来印一张名片，就四界去甲人敲切代志、食便当的助理，这上无也有500个。在因咧看，这种角色严重甚至会引起国家安全的问题。今年6月中，3个前国会助理因为涉嫌做中共对待侦搜人员，而且伫咧国会当前媒体之间走跳，想要发展做组织，去互北检申请扣押。公道边批评伫咧即马无法查管的状况之下，立法院有真侪即款的便当助理，用无付薪水的方式来印名片，伫咧立法院甲地方之间走跳，而且佫危害到国安。所谓的便当助理，他可能并不是拿 IC 晶片。因为他不想占缺，但他又不想要领这个薪资，他只想要进来协助瞧事情，所以这个时候他可能就是拿出入识别证。拿这张名片到底干嘛？难道就是为了要犯罪犯法的这个通行证吗？是让他们违规停车，然后酒驾拿来亮名片来避责的吗？一个立法委员拢有8至14个名额的助理，若是立法院请的公职助理，证件顶悬拢有 IC 晶片识别，若是由立委申请，而且交予立法院来做名单。毋过立法院出示的识别证，甲有印立委办公室名的名片，煞无相关的规范。毋过若是非正式请的助理出代志，立委买当随背互你。公道边保守估计，这款的便当助理伫咧国会上无有500个。我了解，或是我自己办公室是没有这样的助理。那我也在你还没有跟我讲之前，我也不知道说原来这样的助理有那么大的权限。我想可能部会来往上面也会很容易被看破手脚吧。甲台湾比起来，日本国会定期出版国会议员名册，互民众会当公开查阅封请的助理名单。若是美国参众两院嘛，拢会定期伫咧网站公开助理名册甲薪水。台湾的国会是查人真济，公道边呼吁调也应该赶紧通过国会助理法，和国会助理法制化，才袂阁有这种无清楚的部分。记者综合报道。早起，宜兰县议会特别宣布成立头城保钓鱼台办公室。总是昨日本内阁秘书长嘛表示讲，钓鱼台改名是沖縄话石垣市议会地方的事务，中央政府无要加表示意见。石垣市长嘛特别说明，市议会另外阁有通过要求赶紧开放台湾人入境日本的意向书，确实是真正望双方面的交流，都要久长保持。
20外的宜兰县议员穿有保着技术的衫，宣示保着的决心。为着抗议日本石原市议会通过将钓鱼台历史的行政区名改做丁雅社检告，预计10月初1施行。23早起，宜兰县议会大动作宣布成立保护头城钓鱼台办公室，要求日本石原市来函讲互清楚，若无7月初7就会出海进行保钓的行动。预定在7月7号，我们持续做我们保钓的工作。姐妹为了争吵土地而不愉快，如果还是姐妹的话，她应该讲清楚她的理由跟原因。如果她没有讲清楚，就是姐妹准备要吵架了。不过，驻日的代表谢中定刷入面册发文，讲1971年美国将钓鱼台托管给日本，日本有事实的管辖权，但是迄当时的中华民国无任何的抗议。历史资料顶悬嘛查无任何有钓鱼大赛等等的正式交涉。佮讲外界批评驻日代表处伤过软者，学了迄当阵有外用，但是真侪代志是袂堪入历史资料的考验，只是现代人无时間来查證。市町村区域内のあざらの名称変更については、地方自治法において、当該市町村の長が当該市町村議会の議決を得て行う事項であると承知しており、政府としてはコメントすべきじゃないというふうに思います。的日本政府例行记者会，内阁官房长官菅义伟强调讲，针对改名是地方市议会事务，政府无应该发表评论。石原市长中山义郎下晡嘛伫推特重新强调讲，钓鱼台改名做丁雅社检告，是为着让地方的治治更较有效率，毋是为着领土权。另外，伊强调石原市议会嘛通过要求放令台湾入境入去的限制意见书，以期台日永续交流。但是中国外交部放调讲，日本将钓鱼台改名是对中国领土权严重的挑战，是对中国领土主权的严重挑衅，是非法的、无效的。台湾外交部是重新强调，钓鱼台是台湾原本就有的领土，台湾有主权的事实是完全无问题。各方采取的片面主张，拢无法度改变这个事实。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国际的消息，世界卫生组织警告讲，6月21统计起来，5日染着武汉肺炎超过183000人，人数是一日一日加。按起来，世界目前所有的病例已经逼近940万人。沙特阿拉伯这国嘛宣布90年来全世界伊斯兰教的信徒才的穆斯林专工去到圣城敬拜活动。今年敢若要开放国内信众参加，搁有体育界这边嘛有真侪网仔球世界出名的选手去染着这款症。短时间内，可能无法度看到克罗埃西亚网球高人克里奇伫比赛场顶悬的模样。伊伫社群媒体宣布讲，伫咧参加完亚得里亚巡回赛了后，确诊为着新冠病毒。这是球王乔科维奇伫冬奥举办主线巡回比赛了后，传出第2个确诊的选手。世界排名19的保加利亚高人迪米特罗夫，进前嘛因为身体无爽快来退赛，了后就确诊治病。除了2个球车，乔科维奇的2个健身教练嘛确诊。消息传出来了后，就有选手批评这场比赛。Running exhibitions is good, and you know the one in France looks like they're social distancing, and this one has been social distanced so well, and I just think it's a poor example to set. I think to be, you know, even if the guidelines in that country just are not 2 meters, I think we should all.You know, it's not a joke, is it? 国际疫情严重，世卫组织指出，全球5日的确诊人数是创下新纪录。It seems that almost every day we reach a new and grim record. Yesterday, more than 183,000 new cases of COVID were reported to WHO, easily the most in a single day so far. 疫情升温，就是因为各国慢慢解封，已经恢复竞选活动的美国总统川普，拜6礼拜伫奥克拉荷马州的造势大会，传出有6个竞选团队的成员是着病，搁有2个成员确诊。另外，德州伫短24点钟内，就增加302个武汉肺炎的患者住院，是20天来上济。The big 5 that we're most worried about are Arizona, Alabama, Florida, South Carolina, and Texas. In those 5, we see 3 really bad trends. Big increases in case numbers, big increases in the positivity rate of tests, and large numbers to begin with. 纽约市进入经济中期的第2阶段，经过超过100天，毋是民生必需的小卖业开放民众入去采买，做头毛店、移动的户外游乐场嘛开放，
餐厅会当互游客伫户外用餐。纽约市预计30万人会当重新做工课，不过这大众运输工具爱挂喙暗，地铁会伫半暝1点到5点关起来消毒。真正应对就是惊疫情会搁加起来。波斯湾地区疫情上界严重的沙烏地阿拉伯，着病人数破16萬人，逐工增加数千个确诊病例，明年吸引200萬人參加麥加雕牌儀式。當局宣布講，7月底會如期舉行，但是立國以來頭一遍拒絕外國的穆斯林造訪，當局會解禁當地外籍人士來參加。記者綜合報道。咱再來講南美洲的秘魯，這國內底有一支山，到今依然保留古早文明古帝國的古蹟。人也稱呼作天空之城，世界攏真出名。因為這回傳染症天空之城封鎖3個多月，無開放人去遊覽。本地秘魯的政府決定7月1日就要解除這條界限。不過擔驚的講病症咧傳攏無效，臨時又閣打動，講無要開放。在秘魯安第斯山脈，互人叫做天空之城的馬丘比丘，因為疫情封了幾個國家，本來7月初1要解放，因講疫情佫嚴重，所以解放計劃也打斷下。當地政府本來規劃減少入場的人數，降低感染風險。A partir del 1 de julio, esperemos que eso sea posible y que a partir de ello, los grupos de 7 personas, acompañados por su guía, la distancia social necesaria entre ellos。馬丘比丘是正珍貴的印加古文明遺址，被列做世界文化遺產，是正多人一生一定要去的景點之一。重新開放了，除了每一組的參觀人數有限制，每天入場人數也限制伫咧700人以內。比過去逐工2500到5000人少真多。遊客就愛掛水暗，行同一個方向，不過外國旅客當時當去也唔知。La tendencia es esa, es un turismo interno, turismo doméstico, turismo interno, turismo internacional. Y en esas fases estamos ya movilizando el tema de turismo doméstico, el turismo interno. En 2 meses aproximadamente estaremos reanudando los vuelos internacionales y se abrirán las fronteras para poder recibir a todos aquellos que quieran venir. 秘魯政府預計國際航班復航加邊境重開的時間大概是伫7、8月，因為疫情關係，正依個觀光收入被秘魯的經濟損失正大。今年至少損失33億美金，將近1000億台幣。雖然政府想要解放，不過當地疫情無緩和現象，目前有25萬人感染，幾多千人死亡，是拉丁美洲疫情第2嚴重的國家。記者綜合報道。倒轉來關心國內的消息，頂日中央流行疫情指揮中心宣布講，民眾入去戲台看電影，唔免擱再坐一位讓一位，嘛會當自由食食。不過喙暗嘛是都要照起公掛，保護個人的衛生。早起衛生福利部陳時中部長正是着喙暗掛咧，去和民眾齊做伙參加電影新戲出的發表會啦。唔免每回做，阁会当甲喙暗摕落来食饭番麦。国内武汉肺炎疫情转好，为着推动防疫新生活，卫福部长陈时中早起挂喙暗来电影院，甲民众做伙参加电影首映会。电影是一种生活艺术，带来我们对生活的一些体验跟品尝，进而可以疗愈我们的心理。那在抗疫的时候，如果有这样的一个元素加进来，我们的心理就会更健全。陈时中表示，经过一段时间的抗疫，国内会当进行陆外防疫，电影就是其中重要的元素。民众伫咧享受陆外新生活的时阵，也是要接洗手、挂喙暗，甲防护做好。这嘛是为着将来边境解禁来做准备。万不边境若是有了高的病例入来到台湾，无论是伫咧医疗还是检疫，都当伫咧咱会当控制的范围以内。另外，电影院嘛要落实实联制，加强活动空间的维护。伫咧防疫条件拢做好的状况之下，观众一定会大回流。那我们的空间里面的消毒环境要做好，之外联络得到的人很重要，所以不见得一定要有名字，最主要是在疫调的时候，我们要能够及时能够联络到。那希望可以透过这个易放券也可以把这个3倍券引导到这个艺文的消费上面也希望在座的各位大家一起挺艺文一起加入振兴这个艺文产业的行列。文化部嘛表示，杨建一扫3倍券了后，嘛投入去新台票12个来发200万份的艺放券，未来伫咧电影院、艺文场馆、册店等等拢会当使用，希望民众用实际行为来听艺文。记者综合报道。台湾的艺术水阁好，国情解说2句啊，互你做参考。解说，解文说字。
讲电影、说电影，1930年代，而这当阵8、90年前出名的电影，对日本东京引进来台湾。自迄个时阵开始，电影这款艺术满足台湾人的心灵，一直到这个时间。咱讲电影早当时，台湾话直咧讲，无讲电影。日本时代，人讲叫做影戏，对啦，这就是正正迄个时阵的A高啊电影。人讲会讲，干那影直咧做哦，男女主角直咧对答，无开声哦，有啦，喙有咧叮当，但是你都听袂到啦，因为迄当阵啊，佫无即款技术嘛。A高啊电影爱靠啥？爱靠伫边啊来看剧情，解说剧情变化，迄个变数。这就是日本时代一项足特殊的行业，看影戏就爱变数来讲解。啊，咱所在天马茶房经营的头家詹天马先生，日啊事件就是天马茶房门骹口发生茶树粉所引起的。天马茶房经营者詹天马，正正就是出名电影的变数。台语流行歌咧鼓舞人讲来看电影，引进出名的电影《桃花吸血记》，这个剧情。写一条歌，嘛是詹天马所作词的。这正日本时代真出名的变数。啊，来到战后，你讲国情啊，有哦。开始战后的电影吼，会晓开声，会晓讲话，男女主角咧对答，咱拢有听声。毋过迄当阵吼，咱嘛知，真侪拢讲英语的，啊无就讲日语的。台湾人共款是有听都听毋捌哩，嘛是爱经过变数来讲解剧情。这国情要提起一个足出名的人，正正就是9分啊出身，咱大家。过去伫电视咧看伊钱来啊制作男主角家己主演的张宗英先生。少年的时阵，伊就伫9分啊戏台伫咧做变数。来讲戏台说戏台，国情啊，这戏台即句话，敢若各地头人讲了无相共呢。对，照国情啊所在，咱即马咧讲电影院。啊，毋过早前台湾话吼，因为角头腔口无共，咱就知咧腔口有诶是分讲发音无共、主音无共、母音无共。咱伫解文说字捌讲解过，讲有人讲滴，有人讲嘟，有人讲嘟，恁讲啥？这就是母音无共啦。啊，原来是用词无相共，腔口无共啦。到底吼戏园还是戏台？恁诶角头伫咧讲啥？国情原来真好奇，嘛足想要了解呢。来，观众朋友，你小想一下，电影院这是照华语翻落来。古早台湾话，有诶讲戏台啦，有诶讲戏园啦。啊，无咧放电影诶时阵，咱嘛知有迄个碎片电台，文系老师电影播到一半吼，动起来休困，带文系四姊妹去咧唱歌，甚至讲规站电影拢无咧做，嘛有新剧是去戏台，是去戏园内底搬，这拢是台湾人真美丽、真流乱诶过程。啊，过来，咱赶紧来讲，7月15，振兴3杯羹，特别分落来民间使用。早起行政院苏贞昌院长嘛，特别去到故宫博物院，佮亲身了解讲，那佚佗民众来到故宫遮，就要安怎使用这顿3杯羹。尤其苏院长佮透露讲，4月到6月对制造业薪水的补贴，金额已经用不完啊。敢会继续办理补贴？行政院内部当伫咧参与商谈的咧。行政院长苏贞昌已经几啊年无去故宫，利用时间就伫咧进行3倍馆开始进程，先来看国宝，而且嘛来体验亚洲上大的文物活动导览场。经济部长王美花嘛做回来，伫咧后疫情时代，苏贞昌希望大家加利用3倍馆，毋若去故宫，嘛会当去国内各地来世界行行看看。而且伊嘛讲到，因为国外疫情也是真严重，行政院当在讨论讲，敢是要延长纾困补贴。面对疫情冲击损害。减到最小也是政府的责任，我们会注意各方面。那讨论后，如有需要，政府都会继续加强。毋过，前日咧苏贞昌用美国公布中国军力的评估报告来批评中国，引起中国不满。各地方发言人朱鸿连阁讲，苏贞昌是伫煽动两岸对立。针对这个代志，苏贞昌讲，台湾真小，呼吁中国应该先把重心放伫咧防疫会较好。国台办也太抬举了啦。中国北京好像还第2波疫情又发生，是不是中国作为一个大国，应该把国力放在照顾人民，放在减低疫情冲击，放在维护区域和平，会比较好。若是日公布的监察院人事提名名单引起争议，嘛，互监察院敢是要废掉的问题，搁一届去互讨论。苏贞昌认为讲，民进党一直主张三权分立，若是讲要废除监察院，就必须要修改宪法。立法院订定监察院特别设立独立的人权委员会，其实也是
把老的监察院转成新有时代意义的运作机关，所以这也是在没有修宪会监察院考试院前的再运作。同款是民进党创党党员的苏贞昌，针对去用提名做监察院长的当局，会伫咧提名通过了退党，伊认为这是民进党的规定，马认同当局一生为人权奋斗的精神，佮学到提名名单是总统的用心，包容台湾的多元。记者综合报道。讲到佚佗，讲到带动经济，过去有不少对欧洲、美国来台湾行脚到佚佗的旅客，拢真爱骑脚踏车进入风景区去行搭看详细。但嘛有客运的业者设计出载人兼搁载奥多摆兼搁载脚踏车的巴士，不过因为武汉肺炎摊一个开，但暂时服务袂到外国的对象，因就决定换招募国民旅游较甘开甘用的高级人客来捧场了。跟脚踏车直接去的游览车，有专门的车架会当固定，客运业者开500万，来做过来头一只会当载人搁载车的大巴士，车内座位减少到15个，而且早都用架帮来做架架，确保人甲车拢会当真安全。平常呢，爸爸很会骑很远啊，但是我们可能不是那么能骑啊，也跟不上啊，所以有大巴士全家一起啊。想到很远的地方骑是没有办法带自己的脚踏车，那如果有这样子的大车可以帮我们载到一个定点，再让我们在我们想去的地方去骑的话，其实是很方便的。客运业甲旅游业者做伙来出手，原本想做爱骑脚踏车的欧美旅客要来杀环岛、深度脚踏车12天的旅游，想袂到拄到武汉肺炎，边境交警无法度开放，业者就想办法，甲原本的产品拆做2天至4天的过渡产品，像讲这条去东澳粉礁林的路线，去用号做是必海沙坡，若是家己去交通是较无方便，即摆会当利用巴士甲脚踏车来做一个深度的旅游。我们在运具或者是搭配的方式有一些创新，那我们希望说不同的行程的搭配，可以让深度旅游这一个构想获得落实，然后可以把国旅的层次往上提升。所求旅客唔免家己准备脚踏车轻松出去佚佗，两家团费上无爱11000块。伫全球疫情当底困价的时阵，上船各路的高级市场，大看旅客敢会当接受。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前线上盖新的消息。去年电脑面板的大工厂华盈公司宣布破产，有去买到因的股票，这股东权益嘛受损害。早起华盈公司伫咧杨梅的厂房遮开股东会，一寡去调调的股东就出来牵白布条，要求停止拍卖杨梅工厂的停事。搁有股东大会嘛，就要等待司法调查了后，才重新搁再召开。欺骗散户！欺骗散户！有白色的布条大声抗议，老牌子面板大厂华盈去年9月份宣布破产，股东的权益严重受到影响。23早起，华盈召开股东会，股民抗议讲华盈欺骗股民。入场的时阵，双方搁爆发冲突。在去年108年的股东会，他根本财报没有拿出来，资产也没有重估，就要变卖资产。就这样，60万，再一个零，600万。我们是被欺负、被侵占、被欺骗的。我们华盈股东站出来！自救会表示，去年12月30日，华盈开临时股东会，华盈董事会硬通过拍卖厂房甲机器等等的设备，相关的财报，这个股东是完全拢唔知影。自救会已经控告前董事长林伟山甲林国文严阿仔某涉嫌反证交法、特别背信罪、甲财报不实等等的罪，绝对要告到他们还我们的血本。不允许他们一再搬运所有股东的这些权益，所以今天我们在此宣誓，跟华盈公司奋战到底。股东会现场嘛冤家，自救会要求讲，等待司法调查了后，才搁召开股东大会，还搁有爱随停止杨梅厂拍卖的停事，等待资产重新评估了后，才搁处理，安尼才会当依护23万的股东的权益。记者综合报道。咱搁来讲，花莲一个民众进前有举手机啊注文火车票，结果因为手机啊内底系统升级，迄张电子车票煞自安尼拍袂开，消失去。买手伊摕买票的记录，去到花莲火车头要求讲换拍一张纸印的车票出来，对方煞讲袂用得。他站务人员嘛说明讲，这就是要提防有人闪看旁，违法要摕2摆票，才会安尼先来约束。举手机用代替订票的 App， 带伫咧花莲的挂cent线，投诉代替订票的系统有问题。因为只要手机更新了后，订好的5张电子票就会拢无去。
就算提供交易的记录，代替嘛袂当换做实体的票券，都要重新买车票。我说我没有动它，他说不用考虑，一定是你把它删掉了。我说你们上面没有任何的删除键，他说不用讲，就是你删的。代替花莲站表示，为了防止有心人拿偷翕电子票券予其他的人使用，另外搁去车头退票，所以按照规定，电子票券退票都要等迄班车行驶了后，确认这个位确实无人坐，才会当退票。现行的规定就是，只要你没有办法出示你的电子票的话，那我们就是必须要重新再购买一张，然后在事后再来办理专案退票。民众对代替订票的系统看法是真无共款，大部分拢唔知影讲手机啊更新了后，电子票更会无去，尤其老大人根本袂晓用。还是会使用嘛，因为还是它有它的便利性的。小孩子会了，现在小孩子像我们老人不会用啊。代替强调讲，用电子订票系统，上好也是甲相关的票券翕相甲档案牵起来。咱若敢是会当设置查询区，或者是线顶资料库，这就甲运输有关系，可能会产生非法偷用，也阁爱建议记者综合报道。再来讲，早起亚洲水泥公司举办股东会，反对引起开矿的花莲人甲环保团体，嘛伫咧会场门口开记者会。抗议的人士讲，因为昨亚洲水泥已经有落卵，因就无入去股东会发言咯。亚洲水泥公司的徐旭东董事长是讲，无论有啥物主张，公司拢肯要和反对的人士互相来参与。为花莲内的阿友部落族人甲环保团体来到阿年股东会会场外举行记者会。因为前一天阿年已经宣布要启动原住民主商，为着要继续对话，反对开矿的族人虽然对阿年的善意尊期，但决定无要搁进场来抗议，嘛强调祖先是当期挖矿，但定当期20年。他说他施出善意了，但是我们认为他是不怀好意的。他们只同意20年而已，66年到86年，这个同意过程是很粗糙的。社会的环保团体嘛呼吁阿年甲经济部离矿业权典范的官司败诉，那真正有成绩，就应该撤销上诉。不要一边发新闻稿，一边用法律途径，来说你不需要做机场同意权，这是两面手法。今年抗议人士无进场来表达意见，嘛，予阿年股东会21点钟来结束。会后，受访的董事长徐旭东回应反对的声音，强调伊愿意坐落来谈。我现在是说很乖，政府说你要去跟原住民谈，我们今天就说好，我跟你谈。是不是要撤销上诉呢？其董事长强调，地方真侪人希望因留落来，唔是定有反对者。我是世界上唯一一个全部绿化它你也讲点好话吧。阿年去年营收袂歹，合并营收达到220亿，比前一年成长超过2成。官员指出，为去年伫股东会抗议了后，所有对话拢停落来。既然要放出善意，就呼吁阿年爱赶紧来恢复对话，而且讲话算话。记者林王兴中台北报道。镜头所到南来讲，按去年的年尾开始，就环保业者私底下去高雄市的红山、公山和大树这各角头饼报废的乌油，甚至阁并对红山污水管理厂的管线内底落去，估计已经造成市政府4000万的损失。环保局今嘛已经报警方，望紧查出这款不孝的业者。乌鲁鲁的油膏铺伫个污水管理管线内底，管线严重塌掉的，就爱人落甲下骹，把这泵浦提悬，放伫水面顶灌汽油，还有法度清除。我们一般正常的民生污水大概 COD 的值大概在150，那我们厂的设计上限是500。那一阵子有发现超过800，那这个部分也会造成我们市政府的损失。那目前厂商的预估大概是4000万。根据了解，无良心的环保处理业者，为去年底到今年5月，伫红山、公山、大树挑开空挂。倒废油，甚至搁偷偷啊倒伫洪山污水管理线的管线内底，刁工选伫个无监视器的所在，增加记载困难。方案的业者他都是随机性质的那
都会去选择在比较偏僻的污水下水道系统。水利局方面那他们也把人孔盖那么有做一些这个焊死的动作。环保局表示，这重机废油的数量差不多72吨，处理起来相当的麻烦。目前警方已经开始追查，无排除这几件拢是同一个集团所为。积极侦办当中。记者陈以莹、并交关高雄报道。来讲农业的消息，近来南投的柑仔蜜长咧收，结果所有外来种的海棠来酸长，人来含玻璃遮拢有农民发觉讲，规张柑仔豆丛拢徛黄，叶仔嘛大连，阁有看见海棠的喙齿痕。但农委会毋若派人去园林现场了解，嘛要求有种着柑仔蜜的农业园区开始调查甲汇报，尽量要阻挡这款海棠，搁再混垮去。园的内底柑仔豆的叶啊是黄黄，搁臭灰搭，规丛连连，发育不良。农民是感觉真无奈。虽然最近是柑仔豆钓时的时阵，不过产量煞比烟过减真济。就是都被虫啃食过之后，它植株就腐败了，然后就呈现干枯的状况。海棠飞来飞去，互农民是真困扰。详细看叶啊，毋若焦黄，还佫有芽过的分野，这就是柑仔豆尖酸叶危害的结果。这种柑仔豆尖酸叶是属于外来种，伫咧台湾头一届发现，包括柑仔蜜、桥、甲红色的大洞拢会受到危害。幼虫会软入去叶茎甲果子内底，生虫了后会食叶而且会出现一架芽过的分野。目前南投埔里甲仁爱拢已经有灾情。今年才有的，今年还有都没有遇过，都没遇过。有听过这种虫吗？也没有。番茄是我们夏季主要的产物那可能要达数千万的运销金额。农民讲，前一阵受到疫情的冲击，柑仔豆的价数是到2-3成，即马产地的价数真无简单，起到1公斤30块至50块，煞拄着外来种的虫害，产量可能会减5成。专家表示，目前应该要先甲抓起来，阻挡因对外园区摊开。这几天以来它在中部地区开始大家有陆续发现，那防检局也特别针对这个部分有去做注意。那大家如果有发现，可以去做通报。专家表示，目前灾情集中伫咧埔里甲仁爱，除了利用有粘性的纸，还佫有用电话声音来。另外，新的材啊或者是耍灾的材啊嘛，应该爱较注意，还佫有爱加强调查甲汇报的机制，避免虫害摊开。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东部的消息，台东松林管理处按2019年开始，就用自动录影机记录猪本溪流过的范围内，经过风台霜长，地方政府搁再加强护管了后，生态的环境有啥款变化？结果记录到水边和山内野生动物有115种，树丛花材搁较侪，有389种。上界奇巧的就是有记录到足侪野生动物，罕得看会到真古水的镜头。透过自动摄影机，伫猪本林道附近的山区，录到山猪妈妈伫咧大雨了后，带山猪仔囝出去找食。山丘妈妈嘛伫过道替细只山丘清身躯，画面是真温馨。阁有活泼的黄喉貂，不时是走去镜头前，展出古锥的模样。更较特别的是，有一只水鹿啊，伫镜头前一直摇头喊来喊去，互人查无伊到底是咧创啥物。原来在搔痒哦。有真海里看到野山羊嘛去互翕到，这是台东林管处对108年开始，为着了解猪本溪流域的森林，伫咧连续几年受到风灾影响，进行环境保育的工程了后，生态样貌到底有啥物款的变化，进行的数据生态调查，伫咧森林内底按自动摄影机，拢总记录到水蟹、甲绿蟹、野生动物115种。有一个明确的数字、明确的量化的数字，来佐证我们工程做了。是对环境的影响好或坏，或者是说对生态的友善与否。台东林管处表示，因为猪本溪流域是真宽，而且过去建立的生态资料搁较少，指导会甲收集到的资料甲保育工课做比较，来做未来复原森林环境的依据。记者综合报道。咱搁来讲云林县好尾镇公所和在地绿色病院合作，佮配合镇内15个社区关怀地所，拢总整合起来成立一个失智者照顾联络网。一来尽量要照顾者已经留有失智的长辈，二来也要加强服务。目前当伫咧看顾失智的患者，才会家属，互大家来遮互相交流意见，消透心情。
挂咧有挂有保庇。请湿地的长辈甲这个会使追踪位置的感测器挂伫咧身上，方便社区掌握长辈行大的所在。为着强化湿地的长辈伫咧社区的照护帮，云林护卫镇公所和弱势病院甲镇内15个关怀据点合作，伫咧医疗照护甲健康促进方面，打造对因友善的生活环境。乐社医院这个专业的医疗服务吼，互咱每一位理事长、里长也好，总干事也好，互因有一个专业的知识，会当来观察到咱每一个社区吼，咱的时代伊平常时伫咱社区出入吼，一寡举动，让那个失智在社区里面不会造成一个恐慌，然后再说会教导大家去认识的什么叫做防治老的失智。根据台湾湿地症协会2019年的统计，全台湾有超过28万人湿地。云林县政府表示，弱势病院和关怀据点的资源结合了后，湿地的长辈不管是伫咧厝的，或者是去社区，甚至去到病院等等的所在，拢有人看头看尾，互因更较侪照顾甲支持。包括商店，包括这边的学校、邮局，我们也会有一些宣导的教育，告诉他们，如果在社区里面发现有失智的老人，我们应该要怎么样来保护他？怎么样引导他们能够安全的回家？医生表示，湿地分做真侪阶段，每一个患者伊的过程也拢无共款。希望透过社区的宣导，和和因接触的人，会使对这个病症有正确的认知。这阵社区也成立湿地症的服务据点，提供民众这方面的知识，也通好加强对这个患者也有家属的关心。记者综合报道。劳动部为着鼓励企业伫这站非常时期，尽量提供少年人有事做，已经宣布讲青年人先请起来再个训练。政府会补助企业上悬10万过8000块训练的费用。不过，当劳工团体就跳出来质问讲，这敢是已经另外一款薪水的补贴？因为请到新人公司本地就要训练，敢无影咧？疫情冲击到就业市场，劳动部为着要鼓励企业开课来请少年人，而且增加补助，提出青年就业基南计划。若是企业针对29岁以下的少年人，愿意先甲请，再个训练，而且月级有甲2万8，劳动部就会补助企业1个月12000的训练费用，会补助3个月。若是薪水伫咧2万8到3万块之间，是补助6个月。薪水若伫咧3万块以上的，会补助到9个月，等于是互企业上悬有108000块的补助。不过劳团质疑讲，这个计划变作是薪资的补贴。其实今天员工训练这件事情本来就是企业该做的事，那今天劳动部却大费周章编了一个很大的预算，然后让就是企业可以先聘再训练，这样子的方式，它其实就是包装成就是说一个就业计划。那但是它其实就是一个就是大撒币，就把这个钱花出去，然后给企业这样。青年就业基南计划是早就已经有的职业训练方案。劳团为公开的网站发现讲，捌申请过的电信业者，甲真有名的红眼衫品牌，嘛拢伫咧这几年有违反过劳基法，互员工超时做工课，而且无付加班费。这个计划按算开7亿。劳团烦恼讲会变做亚钱的政策，而且申请补助的企业无一定会当甲少年人留掉咧。像这样子一个促进就业的计划，我们也会去注意。事业单位不可以有违反劳动条件、劳动环境的这些相关的规定。那如果是有这样子的一个情节的话，我们会按照计划来做一定的处置。劳动部劳法署讲，会严格审查申请补助的企业，未来下用这个计划的少年人，入去到工课场，劳动部会要求青年甲职场导师2礼拜交一届报告。也派人去企业访查，台大学者辛炳良表示，劳动部都要严格来审查，避免经费变做薪资的补贴。记者综合报道。劳动部看完来看内政部，早起内政部宣布推出防灾有8个来的新网站，佫会和19报案的手机APP 互相结合，提供民众全面性应变灾害的能力。市公安部长嘛表示讲，过去的 APP 民众敢若当单纯通知政府，都有意外也是火烧的灾害。这边的系统佫增加会当甲人报讲避难的路线甲地点安怎样行，对倒位去。地动造成大楼倒去，风台引起水崩山，甲人家厝冲歹去。台湾有真侪天然的灾害，风台的季节就要来啊！内政部推出3项防灾资讯的服务，其中防灾有备而来个人化的网站，会当整合个人化防救灾的资讯。内政部长齐国勇指出，有这的资讯，民众会当较好来应变。所以我们这一次是把它从整体一直到个人化，也就是说从抽象到具体，那让人民
更具体的知道说，当台风来的时候，或者地震来的时候，我应该往哪里去。防灾资讯服务除了个人化的网站，也有119报案 App。加 EMIC 2.0防救灾应变管理资讯线顶的服务，互民众会当透过手机报案、寻求协助。同一个时间，嘛提升政府这边资讯系统应变处理的能力。它可以去统计说，目前这个村庄或是这个村里，它有多少的人数有被撤离掉，还有收容的部分。那这里可能就是包含说土石流旁边的区域的这个样子。如果当灾害来临的话，会结合 EMIC 的一个灾情通报资料，可以让你避开灾害的路径。风台的季节都要到啊！内政部长徐国勇表示，消防署今年已经清点好势，拢总有15个县市、185个所在，可能会因为风台做大水，成做孤岛。各项的防灾准备工作拢已经准备好势。记者综合报道。咱来关心世界消息。俄罗斯西伯利亚这一个小庄头，过去捌出现过零下68度的低温，结果6月27天却去测到38度的高温。专家嘛警告讲，若是人类搁安尼生破坏气候，极端气候发生的时间和规模，都会渐渐愈来愈大了。俄罗斯西伯利亚的小镇，伫咧北极圈内的维尔霍扬斯克，原本气温应该是真凉真舒适，也毋过根据美联社引用俄罗斯气象网站，说伫咧27度摄氏38度的高温。Несмотря на то, что город Верхоянск является полюсом холода, 20 июня 2020 года здесь была зафиксирована температура плюс 38 градусов Цельсия, что является аномальной температурой для данной местности. 维尔霍扬斯克伫咧俄罗斯萨哈共和国的境内，伫咧首都莫斯科东北方4660公里的所在，仅是世界纪录认证，才捌出现过上极端的温差，上低摄氏零下68度，上悬摄氏37.2度。这摆出现38度的高温，真有可能搁再破纪录。今年西伯利亚大部分的地区拢出现无正常的高温，地区发生真侪件大规模的野火。До 38 градусов. Мы каждый день приходим всей семьей купаться на нашей любимой реке Яне. Очень душно и очень жарко, невозможно. 英国广播公司 BBC 指出，北极出现高温毋是啥物大代志，因为热空气向北，冷空气向南，原本是天气的常态。使人烦恼的是，这款现象继续的时间甲规模拢愈来愈大。气象专家普遍认为，这是气候变迁所造成的结果。大部分的专家拢同意，过去30年北极暖化的速度比全球平均比起来是近要1倍。记者林浩如整理报道。那讲到热，台湾尾的屏东，真侪人拢会感觉讲有影热。实在毋难安尼生，因为滨英高中多媒体设计科12年的同学，他就已经分享出踮伫咧屏东生活100种的模样。因运用成果的展览，要互5路的民众来发掘愈侪属于屏东美丽的故事。我觉得在屏东生活最棒的理由就是这边的好天气。我觉得生活在屏东最棒的理由就是生活很舒适。学生一个啊一个排队讲出伫屏东生活的感受，这是滨英高中多媒体设计科108年度的新高点。学生透过各种绘本、电影、平面创作等等无同的方式，要讲出伫屏东生活的100种理由。在屏东生活的100个理由，其实这100个理由，我想应该是不止，因为屏东的好山、好水、好景、美食、多元的文化特别的多。那我想呢，在透过从学生的视角里面观察到屏东不一样的在地的样貌。以屏东的生活做主题，延伸出各种的创作想法，除了知名景点、在地特产、日常生活，也有学生透过创作来了解发生伫屏东的牡丹社事件。那牡丹社事件是一个非常有名的历史事件，所以我们利用这次的设计科的科展，为原住民部落做一些事情。看到这些作品的时候，可以就是让他们过来更了解我们原住民的文化。台湾这片土地文化多元丰富，各地头拢有属于家己的生活特色、历史发展。这群学生透过家己的观察，用创作表达出心目中的屏东印象，嘛，互咱看到学生充满可能的创作能力。记者综合报道。观众朋友，过来关心咱的天气。
今日台湾各地头和澎湖、金门、马祖，多数拢是多云到好天，天气较实热。过到东北部地区和一部分的山区，拢有短暂的雷公雨。搁再因为西南风渐渐加强，中南部画角头嘛会落短暂的阵雨。明仔载因为同款继续透西南风，中南部嘛是有的地头会继续落短暂的阵雨，也是雷公雨。其他各地头同款多云到好天。下晡晡天气变化啥款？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基隆、台北、新北、桃竹苗31度到37度。台中、彰化、云林、南投、嘉义30度到35度。台南、高雄、屏东31度到34度。宜兰、花莲、台东31度到36度。马祖、金门、澎湖28度到32度。感谢你收看今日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郭国清。明仔下晡3点，咱再会，多谢。大家讲一句台语有意思。大家一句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李医师。看到我就知影，今仔日要来讲甲医疗有关系的题目，嘛是咱台湾一种真特殊的文化。卖药啊，卖药啊，汉字写做卖药啊，罗马字写做买的卖，一二药啊，卖第7条，药第8条啊。第2条，讲到卖药啊，伫台湾已经有真久的历史。日本时代迄阵，无像即马吼生活遮利便，四界拢有医生馆。民众若破病要互医生看，也是要买药啊食，拢真无利便。头壳好的药厂，因着请训练过的推销员，甲处理较接用到的药啊，缀伫药落啊，放伫人家厝内。人工才来收药啊钱，补药啊，安尼互人利便。这款卖药的步数号做假药包，卖药啊叫做变药啊。搁有一款卖药的步数是甲药啊用车载来庙埕卖哩，先请人唱歌、靠人客，才开始卖药啊。来，紧看慢来减看一半吼，看阮一行数十名来到贵宝地大庙埕。大庙埕，唔是要甲恁拼输赢，嘛唔是要甲恁讲亲情，就好康的要报互恁知影。打是啥？无别项，就是这款爽歪歪地听单。这就是世界走江湖的卖药团，卖嘛是变药啊。这种文化发展到尾啊，药厂归去甲广播电台的节目主持人合作，伫节目内底卖药啊，正做今卖的卖药啊文化。俗语讲，
请鬼拆药单是咧讲人拄着紧急的代志时，心肝头乱糟糟，找唔到人来处理，意思代志袂小煞，形容人自找死路的意思。再有一句粤客家话讲，请鬼拆药单，阮死的。留白药啊，医生管，假药包，变药啊。请鬼拆药单，阮死的。落尾甲大家提醒，咱若破病就要去互医生看，唔通家己买药啊黑白食哦。今仔日的大讲一句就讲到这，多谢各位观众朋友的收看，咱后摆再会。这是公视第几台，接落来请收看咱的节目。